自己喜欢哪个，它也是最好的。甜品师横平之半熟芝士5家店155块9，瑞幸的半熟芝士6块9，这个比较好买到啊。底下薄薄一层蛋糕胚啊，中间这块这个半熟芝士还是湿润的，还是一个细腻的口感，不错，挺好的，挺好吃的味道。但是它这个上面这一层大概有5毫米厚度啊，你明显吃到一个很干的感觉。这么给你们形容吧，再干一点就像饼干了。烤的时候上火太高了啊，导致上面这块要过于的干了，或者就是储存的时间太长了，也可能会导致上面脱水比较严重。脱水的话是由外而内嘛，毕竟其他地方都裹着呢。如果这个东西你让我来说的话啊，6块9它很便宜了。忽略上面这层干干的话呢啊，味道口感还是挺好吃的。下一家，原麦山丘半熟芝士，1盒5个48。它这个原料吃起来不错啊，吃到嘴里很好的乳酸菌的味道，酸酸的乳酪的味道。但是他们家做这有点太干了，半熟芝士应该是湿润，吃到嘴里是绵密顺滑的。这个更像是吃一个我们说的烤的一个轻乳酪蛋糕，半熟它基本上烤熟了，就那种感觉。吃起来就有点干干的噎嗓子的感觉，更像是一个介于轻乳酪与重乳酪之间的一个完全烤好的乳酪蛋糕，并不像半熟的啊。底下也是一层蛋糕胚，这点大家都一样。我们下一家，味都美半熟芝士，1盒5个38。哎，这个一拿啊就非常软，非常嫩，我都有点怕给它弄坏。很好吃啊，底下这1/4多一点是一个非常柔软的蓬松的一个戚风胚，上面呢就是一个半熟芝士。它这个半熟芝士说实话真的很嫩，很符合半熟这个定义。我尝一口吧，很嫩很轻盈，充满空气感，你基本上用你的嘴一抿它就可以散开了，而且没有什么颗粒感，说明它的工艺的步骤还是比较讲究的。这个可以推荐啊，也不贵，38、5个。下一家，好利来半熟芝士，1盒5个39。这个表面也很光滑，很细嫩啊。同样啊，大概1/4的这个戚风胚之后呢，上面是我们的半熟芝士，它的半熟芝士呢也很好吃，很细腻。这个你可以吃出来什么呀？它里面芝士含量可能会更高一些，但是呢，它这个芝士的味道不是那么的浓烈，口感上依然是很顺滑，说明制作工艺的流程方面没有任何问题，非常不错，很好吃。下一家，多乐芝半熟芝士2个23。首先从外表上看啊，它表面能看到很多很大的疏松的气孔，这个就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状态了啊。这个明显烘烤的不太够，如果说半熟是5成熟的话，这可能也就3、4成，而且拿起来很黏，这点也证实了这一点。再有一个就是，也有可能因为解冻没有解冻好，比如说冷冻拿到冷藏的时候，这温度没有把握好，也会造成这种很黏，但它表面并没有出水，所以说明还是烤的时候。也可能它要的就是这种很水的口感吧，我更愿意吃稍微再凝固一点的真正的5成熟。这5家半熟芝士呢，我已经吃完了啊。我没想到的是2个比较贵的，是2个我觉得不太好的，一个太湿，一个太干。倒是味多美和好利来，他们俩价格差不多，而且品质也是比较不错的。这里着重说一下瑞幸啊，瑞幸的话6块9一个，相对来说是所有这5个里面最便宜的。我之前吃过他们家别的味道的，香精味很浓，但是原味的说实话还不错，除了表面有一层干啊。半熟芝士这个东西其实很简单啊，就是我们做一个卡士达酱，与我们的一个奶油奶酪拌在一起，加上打发的蛋白、水浴烘烤一下。烘烤的时间并不长啊，只不过水浴的这个过程会导致你烤箱半天用不了，一般店里是不会现场现做现卖的。我只想像球一样可爱，但我总是失败。